好，台股曾经有航海王旋风哦，很多人都很缅怀那一段时间哦。那今年有什么呢？今年说实话也有这个红海的危机，以及运价的高涨，也有蛮多的事情在推升这个航运股。但是大家会觉得，哎呀，台湾的航运股明明获利体质这么棒，为什么涨不赢海外的航运股呢？这就让我们的题材猎人很委屈啦，对不对？对啊，因为我们节目航运股其实你讲过很多，因为红海问题看起来不会解决了嘛，是我觉得短期之内，在半年之内不太会看到红海问题能够很顺的通航。再来就是接下来罢工的事件马上就迫在眉梢，所以我觉得对于整个航运股、货柜航运来讲，甚至说今天我们看到有一个全新的航海王 ETF 能够全新上市，我觉得都代表说，其实接下来可以特别留意到相关航运股的题材跟相关的一些操作的机会。那我们可以看到。最懂海的男人严义才，对他2天前一个媒体的闭门参叙上面，他提到几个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看点。他说，目前他对于航运股，他认为是资金最好的避风港，而且台华真的有在买航运股的股票。哦，这很重要。对，所以他这言行一致嘛。对。那再来就是他提到一些重点，就是说接下来美东的谈判，大概下礼拜就会知道结果。如果真的一旦劳资谈判，没有办法达成的话，就会进行到罢工。所以看今天盘面上，我们看到辉达大跌啊，然后科技股今天其实电子股表现都不好，但我们翻到盘面上，货柜股啊，还有这散装股、货运承揽股票都是翻红的。那为什么能够翻红？其实你看到基本面的部分嘛，明年来看的话，长荣可能预估的殖利率可以到10.8%，那阳明的话可以到7.9%。我们先看长荣。它很漂亮，走出一个漂亮的弧形底。好，最低有达到158哎。对，但股价现在虽然说还是被季线压着，但季线开始往下扣底了。是，所以它季线一旦站稳之后，均线就踩在脚底下。我觉得后面只要补量，就有一个往上拉高。那我们再看到，如果大家担心说，哎，现在你看到美股的辉达，看到美超微啊。看到这些国际股市好像来到相对高档，会不会开始出现补跌？那台股部分会不会出现拉回的第二只脚？所以这时候大家可能就可以去找一些相关，可能跟全球股市相关度比较高、比较低的贝塔值比较低的一些相关的族群去做一些布局。那我觉得航运股它拿2大优势，第一个，它跟主要股市的关联度相对比较低。是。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表，这是这个。NYSE 的 FactSet 全球航运龙头吸收指数跟主要股票指数月报酬相关系数，不管你要跟美股比，要跟日经比，相关系数都是0.51到0.4，是也代表说，如果他们这些股市在拉回的时候，你会发现航运股就抗跌。好，航运股真的就像严董讲的，算避风港，对不对？因为财报又那么好。对啊，所以我们发现到，其实资金在行情不好的时候，航运股往往成为人气的聚焦，因为他们真的就是基本面非常好的公司。那再来看到，就是讲说它本身就是具备这种所谓的低贝塔值的一个特性。那另外我们讲，如果遇到一些黑天鹅的话，航运股会不会有一些比较特殊的表现？是，我们把它总结，从2020年到2024年，有这个新冠疫情的，有遇到升息的，有遇到这个科技股重挫的。蓝色这个是属于全球航运的吸收指数，是在不同的黑天鹅当中。都出现比较逆势走高的一个表现，也就是说，疫情大家知道说那时候所谓塞柜塞港，全球的一个货运的中断，让他们股价表现很好。那就算连遇到升息的时候，他们的高殖利率反而就有点类似债券的属性。是，对。那遇到什么科技股的重挫，他们就变成说相对它的一个所谓的低本益比等等的一个特性，也让它相对比较抗跌。所以，我们从这张图表可以发现到。你在这个资产配置当中配置一些所谓低贝塔值的，会让你整个资产，我觉得这个平缓度、波动度能够降低。那如果遇到一些黑天鹅的时候，它又有一些所谓比较好的价差的表现，我觉得这就可以特别留意航运股。我觉得它具备这样的一个特性。好，可能大家都在幻想以前对不对？航运股赚好几倍的时候，但却忽略了，其实如果航运股整组打包的时候，它的避险特质是非常明显的。对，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对8月5号的股灾还有这个印象，余悸犹存。因为现在才8月。还没过完，好，8月29号，好，对，所以其实还没有过完1个月，但是你会发现到这一段时间里面，我们去统计了，从2024年7月11号到2024年8月28号，刚刚7月份含到8月份，将近2个月的时间里面，主要从全球的航运的吸收指数、加权指数、电子指数等等去做一个类比。在这段时间里面遇到股灾，你会发现到全球航运的吸收指数维持一个正报酬。但是像台股已经算相对强的哦，也是跌了8.28%，配息之后跌了7.65%。那费半但是最惨，跌11%多。那在所谓的日本股市的部分，还有这个科技股的部分，
其实都发现到这一段时间里面遇到股灾的震荡，到现在都还没有爬回到正报酬。对，所以我们看图表，你看全球航运指数这一条蓝色的线，这一条，它跌最多，遇到股灾当天跌不到10%，也有跌，但是跌的没有别人多。对，然后股灾当然一定会跌嘛，但很快它已经回到大概8月1个多礼拜之后回到正报酬，后面都维持在正报酬以上。但你会发现到，如果你是以这种市值型为主的，很多是很难爬回去的。所以当你遇到股灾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回头想一想，如果接下来台股真的要拉回，全球股市你真的觉得涨多会回档，那我觉得其实航运相关的一些成分股啊，相关指数的一个标的，我觉得都可以特别的留意。好，但是有时候我们在讲台湾的货柜或者台湾的散装，那个真的不好拿捏耶哈。如果只有打包台湾的，可能还不够有吸引力。重点在别人涨得好像比我们多，比我们稳呢。对，因为我们常常在讲说，我不想要输韩国，我也不想要输日本。那现在如果有一个商品一次帮你打包韩国、日本、美国，你就不会输了。我不想输马士基。对，我们直接成为一个航运大联盟，其实我觉得就会跟着整个指数同步做一个成长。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航运股为什么跟大家提到9月份你要特别的关注。留意。对，因为我们先把这张图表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说，如果以过去这5年的一个行情当中，从1月份到12月份，你会发现到9月份的航运整个月报酬特别的好。那但也是跟最近这段时间里面，可能在9月份、10月份，其实股市在相对低档的时候，航运股往往会先发动。那再来讲说航运股哪些题材，本来他们就忘记在圣诞节前会提前拉货嘛。那今年还有什么美中的新一轮关税，这跟接下来这个贺锦丽跟川普的这个辩论之后，我觉得就有一些新的大家想象空间，可能会提前拉货。再来说干旱的问题，还有什么？还有相关的这个所谓的罢工的问题。所以对于9月份的行情来讲，我觉得其实目前就可以留意到，现在是8月份的，明天做一个交易日嘛，代表你现在提前去卡位相关的航运股，我觉得都有机会享受到9、10、11月到12月份，其实这个4个月当中都是比较好做的月份。那我们再看到近年在一些主要的投资主题当中，你可以看到全球航运龙头的指数近5年报酬率351.4%，那当然有部分是那时候航海王的一个贡献嘛。但是如果你把时间拉到近3年、近1年，你会发现到近3年有96.5啊，就算连今年都有64.7%，那跟所谓的加权指数跟主要的指数比起来，还是表现比较好。那就代表今年的特性在哪？因为红海的中断，所以你虽然说觉得台湾的航运股好像先冲上去又拉回来，但如果以今年整年报酬，很多也是达到快要翻倍的一个绩效。对，所以我觉得在这样的情况里面，就像刚刚提到的，9月份就是一个好的布局买点。忘记到喽。对，那如果你遇到一些特殊事件的时候，它爆发力又很强，所以你一边可以赚到息，一边可以赚到价差。好，那我们再看到主要的一些航海王啊。好，主要的航海王。好，台湾其实在前一波的航运热潮的时候，有很多家的上市柜公司都跑去买航运股。对，而且有趣的很多就是买航运股，今年绩效在那时候不好的时候，反而是出现正的报酬。那他提到说，他最看好长荣具备经济的规模，长线来看，但你说货柜三雄里面，我觉得长荣适合做一个长线投资。那再来就是说，我们讲中环，对，今年你不要小看中环，它投资很好，台积电啊、联发科啊、航运股啊，今年其实都让它有不错的获利。所以如果说有一个 ETF 发行，直接包含了所谓航运股相关的 ETF， 而且还包含到海外的航运股的龙头，我觉得就可以特别的注意哦。那刚好最近应该说明天，明天就要募集了。对，好，00960的野村全球航运龙头吸收 ETF。是，那我觉得野村投信可以特别注意，它其实今年发的 ETF 都很强哦。是，对，它今年发的 ETF 很多，其实报酬都非常好，所以它现在针对了全球航运的龙头发了一个含息又含了一个收益的 ETF。是，特性在哪里？它含的金三角。有货柜，有散装，有邮轮。邮轮这个台湾没有对，台湾没有。但邮轮其实今年表现很好。是，那又是全球的龙头，好，同时帮你兼顾了息，又有收益的价差，所以我觉得这样 ETF 就是一次帮我们放眼全球，当全球的航海王。只要15元的挂牌价，好，明天到9月4号开始募集，好，9月20号挂牌，而且配息是1470。季配息，所以我觉得这个代表说，其实你这个可以做一个比较好的财务规划。好，明天刚好要募集啊，明天刚好募集，所以非常关键，你明天就可以手刀赶快去做一个认购的动作。看完这集理财达人秀哈，赶快下单。好，所以我们跟他讲说，为什么要做一个分散的配置？我觉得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其实对台湾的航海王唯有印象就是货柜三雄。
但也发现到，其实在不同的年度跟月份当中，散装邮轮都有一些不错的表现。我们直接看下面的图表，这个是货柜三雄，当然航海王冲很高嘛，但这几年就是在这边载沉。对。但是这几年你看到黄色这条线，邮轮股价是创波段新高，它是稳稳的垫，它不像货柜这样子，对不对？大对波浪哈。然后散装当然就是它的季节性比较明显，但是你会发现到，如果你把3个指数来做一个平均的话，当然会有好有坏，但是每一年当中都会有1-2个指数出现比较好的一个表现。所以我们讲说，如果你用配置的角度去看的话，你比方说2019年到2024年这5年期间里面，当然航运股2020、2021还有今年表现都不错，但2022年遇到航运股的股灾，很多变成水鬼的时候，这个台湾的加权航运指数跌32.46%，全球货柜的部分跌24.19%，但你发现到那时候散装串起来了，尤其在全球那时候涨了71.48%，因为那时候是什么时代？就是俄乌战争开打，全球的油价开始大涨的时候，邮轮就开始往上走高。所以以今年的状况，你会发现到全球邮轮表现也不错，因为今年的俄乌看起来又有一些紧张的局势，还有这个红海的一个问题。所以如果你把你整个资产分散到货柜、散装跟邮轮，我觉得它的好处在哪？它可以度过不同周期的循环，因为货柜是叫做库存周期嘛，那散装跟邮轮是叫做商品的周期，但因为不同的商品，油有油的商品，铁矿石跟农产品，所以当你一次打包的时候，你不就代表能够度过不同周期的一个股价震荡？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有什么公司，对不对？对你买了15块钱可以买到哪些公司？好。对，我们先跟大家讲这个指数怎么选出来，有28个国家、40个交易所选出30到40档的全球航运龙头。那目前因为档数已经选到40档了，所以分散效果比较好。那前10大当中，第1名就是我们的长荣海运。我们还是要支持，对不对？对，台湾的长荣，因为刚刚有讲体质真的非常好。对，经营绩效也比较好，配息又配得好。那有马士基等等，阳明在这里。然后在游船的部分，你看有这个前线邮轮运输，还有天蝎座邮轮。天蝎座邮轮是很会记恨的意思吗？不是，是很会赚钱的意思。很会赚钱的意思。对，因为你看它有一个其他议题，其实今年的天然气船的运价非常的好。好。对，所以天蝎座又会赚钱，又不太会记恨，所以这个我觉得就值得买了。天蝎座很坚持，因为汉伟哥是天蝎座哈。我们最近有一些赌局，别人都很早放弃，汉伟哥都咬到最后一刻。好，所以我们刚刚讲说，你看到可以买到全球前10大的一个龙头公司以外，我们再讲它兼具什么？第一个，这个叫做所谓全球航运指数的历年的报酬率，红色叫吸收报酬，蓝色叫价格报酬。当你遇到极端事件的时候，像2021年。这个价格可以赚到103.27%，然后你遇到像2022年股灾的时候，它都还有11.6%的息可以领，所以平均5年下来，你会发现到价格的表现都还有将近快要30%，当中息可以稳定大概领到8到9个百分点，那代表说，如果你遇到行情不好的时候，它有一个比较安定的息的收入，但你遇到一个黑天鹅啊、供应中断啊、地缘政治啊、关税的议题啊，它股价表现又特别的好，我觉得这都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产业。那既然有野村发了一个帮你打包全球的航运龙头，我觉得就可以特别的注意。好，所以讲了这么多，我们要跟大家讲，如果是我会怎么买？我们先跟大家讲说，其实如果以这个指数来看，你会发现到，如果是大家投资纳达克指数，年化报酬在17.95，这几年呐。那如果说你在你的投资组合里面加50%的航运的话，它可以提升你的年化报酬到26.49。是，但是又同时可以降低你的波动，因为我们以前跟大家讲，它的贝塔值比较低，所以就可以提高报酬，又降低波动。那如果在台湾的表现的话，一样，你看半导体业的指数其实表现很好哦，但加了航运股的部分也能够提升你的报酬，同时降低你的波动。所以我们讲说，其实如果大家在投资组合里面适度去加一些航运相关的一个个股啊、ETF， 我觉得都有提升大家在资产里面抵抗波动的一个效果。所以如果以我个人来讲，会怎么配？第一个，顶级套餐要怎么配？你如果是海外的投资人啊，比较积极的，你可以配像830、757、89，我觉得国泰费半啊，然后统一 FNG 加，还有富邦未来车，含汇量高的嘛，等于就是科技里面比较强势的哈，比较波动大的龙头股。对，但是如果像刚刚提到了，你比较积极，你配一些00960，你配一些所谓航运的相关，你就可以抵抗它的波动嘛，所以我觉得就可以达到比较好的效果。那如果说你比较保守的话，你可以在50%里面另外30%配一些债券，让你的息可以增加多一点。
0090配20%，增加息又做一个抵御波动的动作。那在国内的部分的话，我觉得就可以留意到，你是基期型的买市型0050、006208，配个65%，不会错过大盘的一个涨幅。但这2档台湾50成分股里面，航运比重很低，所以你就可以去配一些960，自己去加菜。因为我们有时候去自助餐，你就想一下吃一家鳕鱼嘛，想要吃一家虾子，进口货在里面啊，这些都台菜了，对。对，而且它电子股比重太高了，有些时候你会发现航运股好的时候，它要等到调整成分股，你才可以多拿一点航运嘛。所以我觉得可以自己去调配你自己的 ETF。那比较保守，你可以配00878、0056这个非常知名的高股息。但同样的问题就是，他们当中航运的比重都太低。但我们刚刚看到，明年航运股会高配息，所以代表00878、0056可能在11月份会把相关航运股纳进来。那你现在不就可以卡位去吃他们豆腐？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上面，可能在00960明天的募集就可以特别的关注哦。好，因为如果我们只看台湾的货柜航运或者散装股的话，有时候眼光会比较被锁住哦。放眼全球，其实航运股有很好的避险特性，加进来绩效会变好，波动会降低，可能大家可以去好好的思考一下哈，如何用好的配置让大家可以吃到获利的顶级套餐。对啊，我觉得其实就是你把它整个打包，你就不会担心，万海比较活泼，长荣比较不会动，一次买全部，不要选择通通包起来，我觉得是比较好的选择。好，非常谢谢题材猎人汉伟哥。